和国际接轨是香港成功之处，港专先后和多间海外大学合办衔接课程，例如澳洲昆士兰大学、英国欧斯达大学和英国中央南开校大学等等，文凭课程的学生可以衔接升上大学。由1996年开办全日制文凭课程开始，港专已发展成为专上学院，多个学科的高级文凭课程都通过学术评审。2005年首创通用文凭，学历获政府认可，等同中学会考五科合格，为不少学生解决升学的困境。真正的需求，譬如话嗰个社会需求啲乜嘢，学生嘅需求啲乜嘢咧？咁呢样咁样嘅思考角度咧，就令我哋反为有机会咧，系有一个前瞻性咧，系带到新嘅学科出嚟。咁所以点解我哋喺90年代初已经做咗好多嘢咧？咁我哋嗰个课程都系比较实用性嘅，譬如我哋有会计科啦，有电脑啦，咁另外我哋仲有旅游啊、物流啊呢啲科目啦，美容嘅呢个护理啊等等都有嘅。化妆原来可以是很专业的咯。我知道97啦，咁即系希望可能会在国内第日发展啊。读完呢个港专高级文凭之后咧，咁我得到两个嘅scholarship 啦。咁我到最尾點解會揀到港專咧？原因就係、我記得嗰八個字，就是、一個宣傳嗰度就寫住流水不腐，知識創富。因為之前我未讀呢個 course 之前，我對旅遊業啲嘢一無所知噶嘛，而讀呢個 course 識咗呢樣嘢，咁咪會俾你有一個清楚啲嘅 direction 咯。50年来，由工人夜校到香港专业进修学校，对教育一直都有承担，为打工一族提供全面的职业培训，同时是在学青年的专业进修阶梯，提供多层次、多个入学点的专上课程，给青年一个希望，将希望化为现实，将现实化为理想，一代一代为社会作出贡献。开办的学科包括会计、商贸、物流、旅游、艺术及设计、演艺、社会工作、资讯科技和保健。会计学高级文凭课程除了得到政府的认可之外，更获得本地和国际专业学会的肯定，分别获得特许公认会计师工会、香港专业会计员协会、国际会计师工会和英国特许管理会计师工会，共豁免超过30张专业考试卷。同学其实应该是很开心，因为他们如果可以是考好我们一个本地承认国际有成绩的试，其实对他们将来发展呢，其实是无可限量的。陈永慈同学是会计学高级文凭课程的毕业生，他在学的时候一口气考到两个会计师工会的奖学金，现在他是一间会计师楼做核数员，这个职位得来不易。现在一间会计师楼都是请一些大学毕业的学生的，我算是一个破例的一个啦，读完高级文凭就可以入到一间会计师楼。生态旅游、自然保育是本港未来旅游业发展的重要一环，走出课室实地因材施教是港专课程的一大特色。旅游业是香港的主要收入来源，而相关的行业好像酒店、
和餐饮业，近年都增聘大量人才。港专每年都会安排旅游和酒店管理课程的学生到酒店和旅行社进行为期两个月的实习。政府近年积极推动创意工业，演艺事业从台前到幕后都需要专业的培训。演艺课程是学院新开办的课程之一，所有导师都是由资深的业界人士担任。我想希望自己的兴趣成为自己的职业，那就会投入一点，同埋会开心一点。除了理论课程之外，学院更加会为学生安排公开演出的机会，以吸取实际的表演经验，为他们将来投身表演艺术行业做好准备。青年专上学院以培育香港未来人才为己任，关心、进取、育英才，正好表达了学院的办学理念。年轻人的未来充满挑战，怎样找出自己的方向和兴趣，踏出精彩的人生呢？如果你认为传统的教育未必适合你，或者你可以试下另一些选择。